本期给大家介绍一个蛮有意思的桌面摆件啊，点音的像素音响。这个东西最早是在2年前就出现了，最近又推出了一个升级版，多了一个可以用来 K 歌的麦克风。音响本身是一个礼盒装的设计，是一个带有礼品属性的产品。因为我想它在我桌面上不那么显眼，所以我选了一个暗绿的配色啊。除此之外还有粉色和天蓝色可以选择。音响整体就是一个小电视的造型，底下有6颗机械按键以及一个类似于拨杆的确认键，整体的操作逻辑还是比较容易上手的。这几个机械轴的按键触发压力蛮重的，应该有个200克出头啊，确认感很强。配合旁边的摇杆，可以实现进入菜单、确认、调整亮度等一些基础功能，甚至还可以拿来打打游戏。音箱的整体是一个类烤漆的工艺，色彩搭配的非常和谐。充电以及开关的接口设置在背面，也提供有 TF 卡槽，可以播放本地音乐。要说这个音箱最大的一个特点肯定是中间的这一块像素屏幕了。点音的 APP 里面可以下载到许多创作者上传的动图，不过基本上都以外国玩家为主，主题也是更加的国际化一些。实在不喜欢的话，也可以自己动手来制作有趣的动图或者图案，也是非常简单容易上手的。而且值得夸奖的是 APP 本身与机器的适配做得非常棒，基本上点入一个作品就能立刻同步到音响上浏览，使用的过程也是非常的舒适自然。加上自带的一个小麦克风，还可以组成一套简易的 K 歌系统，可以在 APP 里面设置多种混响，麦克风的拾音非常灵敏，和我的电容麦有的一比，可以把一些声音的细节都准确的还原出来。原声模式，现在是原声模式啊，就相当于一个简单的扩音器了，还可以给声音加混响效果，不过我唱歌比较难听，就不给大家演示了。作为音响，我觉得还有一个功能非常实用啊，可以作为电脑的一个有线音响来使用，只要一根数据线直连到电脑的 USB 接口上，就可以启用它的 DAC 功能。这时候电脑的音频输出选项中就会有点音音响的选择，而且连接上电脑就会处于一个持续充电的状态，无需再进行额外的供电。音质方面的话，别看它体积小啊，其实它的音质音量都非常不错啊，配合背后的低音炮、低音的下潜以及声场的扩散，对于这么一个小体积的音响来说是非常优秀了，声音非常有力量感，中频饱满，人声也非常突出。基本上在我桌面范围2米左右，我都只用开 50% 的音量来使用。最后的话就是一段音质的展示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